王大哥，哎，娇姑娘，辛苦了，喝口水吧。哪认得着这个？我这就去河边饮马，在河里捧一局，就喝了。那怎么行呢？昨夜赶了一夜的车，想必也累坏了吧？好好喝口水，歇一歇。这一路上，我与王妃辛苦您照顾了。 这一壶是我与王妃的，所以我们也有的喝。庞大哥，快喝吧。好，那庞贵便不推辞了。多谢景儿。 王妃，再次守候，我去河边给马打些水来。河在那边。好，多谢景儿姑娘。王妃。 水打来了，嗯，锦儿，昨夜我在众人面前那么坚定，可是我也不知道自己是对还是错，很多时候。 又有谁知道自己是对还是错？前路漫漫，不知道还有多少劫难在等着我。无论怎样，我一定要找到大王。锦儿。 谢谢你一路陪着我，王妃，口渴了吧？喝口水吧。